有意的小船说翻就翻。好好的汉子说弯就弯，昨天的爱人说闪就闪，隔壁的老王已被惊悚的占领江山。把这首波波波夸送给所有的兄弟，我是我们的好朋友阳泉方言桃子，希望大家关注转发。两个人我哈就醉，宝强哥你那正子那累，白驴摸摸折子尾，他妈简直整死画手嘴，满日满夜去劳累，几十折腾了无所谓，举手力多折生活，活计梦也没法说，嗯老婆你的正子怕，寂寞的奶奶欲望大，为了解决这情况，把送着爱咋在身旁，朋友记把科技，这就还真的不科技，看时间都在那放老王，你老宋直接犯老枪，都说爱情很高尚，马蓉却把他变老样，网络视频都转遍，猴子们秀得他马发看，两人分开都转单，让黑黑们各张手牵连，宝宝内心在崩溃，孩子他打到底的谁，抽断肠这几天风都占领了咱脑袋，这种生活快点转，他们挽留回来还得饭，宝宝哥你有听足，家三夜点的要保重，不管你手多大苦，再难再艰的往下走。在此祝愿宝强哥早日渡过难关，兄弟们顶你关注转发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阳泉方言桃子。